整理完内务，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。慢慢走，登高欣赏一下湖光山色。登山途中，意外发现了一座隐藏在山上的地堡。2年前，奥匈帝国修建的军事要塞，如今它成了一座免费的军事展览馆。站在这里，我们了解历史，也感叹曾经庞大的奥匈帝国最终分裂成几个小国。愿世界和平，永无战争。美丽的加尔达湖，下山后我们必须畅游一番。下去，冷吗？呀，我看不了。不要就怪了。湖水冰冷，好久没在淡水里游泳了。鸭子来了，鸭子来了。我喘不上气，太冷了。湖水里游泳消暑，顺带喂喂鸭子，太惬意了。手指。瞎眼。挺漂亮的。瞎眼了。这鸭子怎么不太聪明的样子？没了没了。搞你了。把我收。够不到，哎，我够到。你够。围着你，全围着你。湖底潜水一番，没发现什么大鱼，晚上还是早早休息罢了。